江湖缠绵风流，白衣侠侣携手并肩南北干戈休。刀剑如梦，人约黄昏柳梢头。是非路人定胜天，这是我要闯的江湖。结合俗世难爱马跑走跳走跳，情与心心机难要捏都要。掌声过百花间是非就唱很好。风鸣刀多情恋独门绝技骄傲。这心法背不下来就算了，这不是让上官秋月坐享其成吗？当年母亲嫁入萧家时，父亲把她当作定情之礼，母亲很是喜欢。古代没有戒指，这就算是求婚了吧？你一纸聘书到手，就是想要摆脱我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条件？孩儿没有辜负您的期望，终于练成了潇潇凤鸣刀最后一式。你拿假的心法骗我，让我好伤心。我早就知道你会后悔的，你当初就不应该用这个来算计我。叶言，尊主，本尊有些心神不宁，到这时候才发现你在。尊主最近四处奔波，也许是累了。累倒不至于，只可惜没什么收获。那萧白已经练成了凤鸣刀最后一式，这萧家心法是没用了。你说，这负责偷心法的小春花还有用吗？他知道了太多的事，按照以往惯例，无用时当杀。小春花这么有趣，杀了她太可惜了。本尊会让她变得有用的。尊主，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诸位，萧老盟主这一生果敢磊落，刚正不阿，时刻以匡扶正道、壮大武林为己任。无论是武功还是智谋，均当得起治世大侠。而今天，果敢磊落，治世大侠，下！何人敢在此造次？不得污蔑盟主声誉！哼，一群虚伪至极的宵小之辈。既是为家父吊唁而来，何不现身再论长短？吊唁，哼！少庄主真是会说话。你还活着？隐山派，
李建陵。各位掌门好记性，大家都别来无恙。既是故人，有什么误会就当面说。李掌门为何口出恶言，污蔑先父与众掌门？少庄主，还真是和年轻时候的萧元一模一样，生就了一副好皮相。可惜都是一副令人作呕的大侠做派。别添乱，少盟主可以应付这个场面。李兄，既然你还活着，为何不回来找我们呢？我早已经是个死人了。今天之所以死而复活，就是见不得萧元被当作仁义大侠传颂。他就是一个背信弃义的小人。一派胡言！少庄主，这是练就了凤鸣刀的最后一式了。那萧元死前是不是把玄冰石给了你？上官秋月，叫哥哥。果然是你。你来干什么？那个李建林也是你带来的？小春花去看看热闹，自然就知道了。他们都说，萧盟主是你害死的。我只不过是将一些陈旧的真相大白于世罢了。我知道不是，因为我看到他把药给倒了。所以你跟萧盟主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把药倒了，有意思。不过我跟萧盟主没关系，哥哥什么时候骗过你？我都快被你骗得团团转了。妹妹既然好奇，为什么不自己去听听呢？松开，要是让别人看见多不好。怕什么？现在凤鸣山中的所有注意力都在大厅上。认真听。父亲确实给我一块晶石，但并非玄冰石。李掌门岂可妄言？那颗晶石是不是白色莲花状？花瓣处还有血渍。你为何得知？那是父亲的友人所赠。友人？慧儿把玄冰石给了萧元，助他练成凤鸣刀，成为武林盟主，复印儿子。如今却只落得个友人的称谓。送父亲玄冰石的友人是谁？萧元都不敢提他的名字吗？他也不配提他的名字。慧儿，慧儿，纵然你是大魔头的亲妹妹又如何？依然是我最爱的慧儿。萧老盟主怎么会跟千月洞的妖女扯上关系？是。千月洞，你还说你跟萧盟主没关系呢？千月洞人多了，怎么一出事儿就得跟我有关系？不过还真是精彩啊！这萧白练就凤鸣刀，还得靠你们所谓的千月洞妖女。小白不需要什么玄冰石，也能够练成凤鸣刀。休要胡言！父亲一生光明磊落，怎么会与魔教妖女有所私情？哼！萧元一生最大的功绩，不就是率众人攻打千月洞，成为一代武林盟主、万人敬仰的大英雄吗？他自然将他那龌龊旧事埋藏得越深越好。我只问你，每年的8月15，总是阖家团圆的日子，
你可曾与你的父亲度过一次中秋节？小白竟然没有过中秋节。可父亲的一生为正义所生，陪家人时间本来就少，这又有何可以污蔑我的父亲？你可知道，每年的8月15，你那心系武林的父亲，不惜奔赴万里，赶到桑田村附近的荷塘，站立一宿。不相信是吧？好，我再问你，你与萧元父子20余载，你肯定见过他的心脏处刻着一朵冰莲花。当年情形，里长们不必闪烁其词，不妨当众告知。我相信父亲能够经得住任何考验。24年前，我和萧元被星图下毒追杀，无意间闯入了千月洞附近的冰谷，被慧儿所救。冰才喜欢他。小姐，左边这个中了毒，凶多吉少啊。这么好看，没救了。果然漂亮的东西，在冰谷都活不了，莲花也活不了。你醒了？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救不了了，他中了毒，活不成了。那一刻，美丽又诡异，我永生难忘。后来才知道，慧儿她天生惧怕炎热，所以一直久居冰谷。这睫毛可真长啊！哎，我的冰残珠！万万没想到，慧儿身上的莲花居然解了萧元体内的剧毒，慧儿便衣不解带地照顾了他3天3夜，从此情根深重。现在你也有朵莲花了。萧元终于醒了。李兄，我们来这冰谷快3个月了，眼下和千月洞决战在即，一在下之间，应该与盟主取得联系为好。我倒觉得，萧兄不妨养好伤，我们再走。连累李兄了。谁敢走？慧儿姑娘，要么好好留下来陪我，要么就杀了你。想走？不可能。你不觉得你跟上官慧很像吗？哪儿像了？一样的以自我为中心。你看哥哥像他那么蠢吗？
上官慧、上官秋月，你们一定有关系。对呀，上官春花、上官秋月也有关系。接着听。上官慧果然是千月洞的妖女，哪怕不问江湖，也生性凶残。说到凶残，慧儿从不伤及任何人的性命，还救了我和萧渊。试问风掌门，你刀下的亡魂，可曾数得清楚？李掌门所言差矣。人性善恶绝非自然得来，所以才要后期教化。萧盟主当时在那种环境下，还能面对恩人，选择正道，这才是仁义风范。风姑娘所言极是。你们果然是天生的一对儿，一对为山。听见了吗？天生一对。你也是这么想吗？我能理解上官慧想要做什么，不过我也赞成，生命贵重，需要教化。所以说，上官慧也只是为了留下萧老盟主。但是手段太残忍了，太狠毒。全天下没有任何人有资格评价慧儿。你可知道，那玄冰石可成石莲，就这样被慧儿送给了那个萧渊。如果在下知道，如果全是屁话。你们既然要做君子，那为何不把君子做到底？慧儿。就是被你们这些伪善外表蒙蔽，错爱一生。你见过真的莲花吗？当然了。可我就没有，我的身体只能住在这奇寒的冰谷里。有一次，我偷偷跑出去，远远的只看到了碧波连天。后来哥哥把这冰残坠雕刻成莲花的样子。现在胸口又有一朵你送我的莲花。在我的家乡，中秋是一家团圆的日子。在这一天，家中的女眷会放莲花灯，在月下许愿，以求全家团圆。那我要和萧哥哥一起过中秋节。萧哥哥，你的心跳得好快啊！这是我的莲花灯，我的愿望是和萧哥哥一生一世，永不分离。
没想到，玄冰石和萧家心法合二为一，助萧元练就了武功绝学。慧儿，慧儿，我练成凤鸣刀法最后一式了。萧元身负重任，自认关系到天下苍生，武功大成便决意离开。慧儿，我要出谷一趟。可你答应我了，8月15陪我点灯许愿的。我答应你，不管事情有没有办完，8月15，我一定回来陪你许愿点灯。萧哥哥，你的心跳得好快啊！凤鸣刀果然是人间至宝，能做到人刀合一。你大概都不知道吧？凤鸣刀除了在练就最后一式能发出萧萧凤鸣外，当它的主人遇到心动的人，也会发出心跳一般的声音。萧夫人可曾有听到过这种声音？小春花，萧白的凤鸣刀有没有对你响过？小白才刚刚练成凤鸣刀，那你是不是很期待他对你响？喂，你不想听了？你不想知道上官慧是怎么死的？被自己蠢死的呗。没意思。哎，无论是玄冰石的功用，还是上官慧的身份，父亲都是事先不知道的。怪不得盟主的功力突然之间大涨，还练就了失传已久的凤鸣刀最后一式。记得当年他功力突然大增，却郁郁寡欢。如今想来，当时这段孽缘，他当然不高兴了，因为很快他就知道了上官慧是谁。慧儿她是千月洞洞主的妹妹，你要是真爱慧儿，留下来，别再管白道和千月洞的恩怨。我知道8月15那天，萧元不会回来了。那一天，正是我们约定和千月洞决一死战的日子。只有这样，萧元才能当上下一任武林盟主。小姐快走！小姐快走！白道进宫，有星主背叛，洞主当场身亡。走，慧儿。慧儿，玄冰石呢？慧儿把玄冰石给了萧元，却害死了自己的亲哥哥。你们心目中的大英雄武林盟主，剿灭魔道的丰功伟绩，全是靠一个女人成全的。这是怎么会这样？你说可笑不可笑？李兄，我们也去找过你，只是为时已晚。我被推下了断崖崖底，毁了容，才变成了今天的模样。我也想过一了百了，但
支撑我活下去的理由只有2个，一个是救出备受凌辱的慧儿，还有一个就是让萧远身败名裂。原来盟主是你杀的，他是自断经脉而亡的。我原本给他下了玄冰毒，也让他体会下慧儿这些年来所受的痛苦。没想到这个懦夫竟然一死百了，真是便宜他了。我终于知道，每年中秋节父亲都做了什么。如今萧远一死，慧儿，今天我就来陪你，我们再也不分开。等着我，等着我。李兄，让他静一静吧。没想到盟主还有这样一段往事。一将功成，万骨枯。何人在此设下的残局？这就让人糊涂了。也不知道这是刚刚开局随手一摆，还是眼见残局难解，干脆打乱了棋子，弃局而去呢？这盘局倒很像今天的情形啊。怎么说？这一黑一白2枚棋子，就好比上官慧和萧老盟主，唯此2子相生相依，仿佛置身一场情局之中。对啊，如果没有他人的干扰，哪儿分什么黑白正邪？这2枚棋子便可以长长久久的相守下去。可既在局内，便无桃源。若是大波白子入局，这颗原本孤零零的白子，怎么还会忘记自己的身份，与黑子相安无事呢？当然可以忘记。既然入了这个情局，那就要相守相望，同生共死。就算是背叛原来的阵营，也不足为信。可若是这白子便是正道，这黑子便是邪道。情局是何等狭小的格局？白子理应坚守正道，以江湖大局为重。那这黑棋呢？快刀斩乱麻，方得太平。风姑娘，若是真像你说的这么干脆利落，
哪里还会有上官慧的事情？天下之局，情爱之局，到头来不过是一场迷局罢了。也不知道上盟主会作何选择。少盟主，小白，是偶然出现的时间，是春夏秋冬的十月，某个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季心田的缠绵，是国足不相欠的残缺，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般可怜。尝遍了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辩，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缄，留一半沧海桑田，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某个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媚，是本季心田的缠绵，是国足不相欠的残缺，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般可怜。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辩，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缄，留一半沧海桑田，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时间了春花秋月的碎片，为你编完整注定的情节，那错过的一瞬间，谈得无言，却如年，雪落花开铺一地的情牵，爱已留下了沉淀，年轮中的不同交界，你又怎会看不见？